是屏东县枋寮外海发生渔船翻覆意外，一艘东港籍渔船出海捕樱花虾，在回程行经了枋寮外海，疑似因为当时瞬间阵风达到9级，把渔船给吹翻，船上4个人落海，其中台籍船长和一名印尼籍渔工被渔民救起来，但是船长送医不治，家属赶到现场崩溃痛哭。海巡人员和救护人员合力将黄姓船长抬上岸，绑上担架，不断地为他做 CPR 急救。一旁的家属哭着呼喊船长的名字，情绪崩溃。约44岁黄姓船长凌晨4点多带着3名船员驾驶渔船出海捕樱花虾，回程途中行经屏东枋寮外海，疑似因为当时瞬间阵风达到9级，将渔船吹翻，船长和3名船员因此落海。渔获量不错，本身的渔具、渔网的重量可能船身有点侧倾，再加上强风的吹袭，可能是他这一次翻覆的原因之一。在附近海域作业的渔民发现后，立刻通报海巡署救援，并在现场设法抢救，寻获黄姓船长与一名印尼籍渔工，但船长被救起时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送医后仍然不治。失踪2名呢，也分别是一名台籍和一名印尼籍的船员。海巡署出动4艘巡防艇，并请直升机出动支援，海空合力搜寻，把握黄金救援时间，希望尽快找到失踪的2名船员。记者洪富仁、王月芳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